今天我们要来读一首中国的童诗，叫做《春天在郊外》。清明节去扫墓，小雨一丝丝，绿叶挂满树，燃香烛，拜一拜，蜜蜂蝴蝶飞过来，谁给你们送的信，报告春天在郊外。我再念一次，春天在郊外。清明节去扫墓，小雨一丝丝，绿叶挂满树，燃香烛，拜一拜，蜜蜂蝴蝶飞过来，谁给你们送的信，报告春天在郊外。